在这鬼就啥呢？哎，媳妇儿，这个咱露营去啊，再也热不着了，咱就把这个电风扇一带啊，这个吧就是专门户外的大风力一个电扇啊，这块是无级开关的，你看风力可以调大小啊，直接就转了啊，这有风就老凉快去了哈，就大风可以吹1-2天，小风都能吹个3-4天啊。这块还是一个4档的电量显示啊，然后你按键这块，你看看上面哈 ，LED 的小头灯啊，这是3档调节的，再按一下哈更亮一些，再按一下就更亮一些啊。晚上露营啥用的就特别方便啊。关键吧，它还是720度，可以调节的呢。你就是放个桌上也行啊，或者是想挂这个帐篷上啊，后边还有个挂钩呢，哈，往上一挂。都特别方便啊！咱这户外露营啊，就怕手机没电啊，沿它这后边给带这个 Type C 的充电口啊，又充1天完全没问题啊！就平时爱夜钓啊、爱露营的兄弟啊，就这个电扇一定要安排上啊！